汪小菲和戴 S 结婚五年，陆续迎来女儿小玉儿、儿子汪希林的诞生，一家四口幸福美满。不定时在微博上与网友分享生活点滴的汪小菲，19号深夜晒出了女儿在外游玩的照片，并感性的写下：“我那么爱玉儿，有谁能理解？”几行文字间流露出满满的父爱。照片中，汪小菲的女儿小玉儿是穿着粉色的上衣、蓝色的裤子，抱着一个西瓜玩具，在户外和松鼠开心的合照。有粉丝看到他对女儿深情的告白，留言称：“你儿子不能理解，爸爸都是女儿奴啊，月儿简直了，太可爱了。”